大家好，我是 Mandy。大家好，我是安娜。哎，安娜姐，我们上期有提到过五调啊，说起来特别顺口。那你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五调的真正的内在意思是什么？那你先说说什么是五调？花调、败调、离调、告调、走调。哇，说的还蛮溜的嘛。那是，都已经印在我脑子里了。好样的。好，我们先来说说花调。花调就是上一代都是财富的创造者和积累者。这一代人呢，基本上都是第一代创业的，他们的花钱习惯相对来说是比较节约的。但是下一代就不一样了，他们出生跟成长的环境都非常的优越，所以他们的消费习惯完全的不一样。所以如果过多的钱进到他们的账户，又没有约束的时候，很可能就会被他们大手大脚的花掉、造掉。一旦遇上了不对的人，再教他们做一些不正确的投资，那就很可能资产就会被败掉。你听过一句话没有？就是不怕富二代花钱，就怕富二代创业。你这让我想起了王校长啊。那什么是告调呢？在美国，律师打官司不是先看这个人有没有错，而是先看这个人有没有钱。若年轻人名下有了过多的资产，一旦他们惹上官司，那他们就成为律师眼中标准的小肥羊，资产很有可能就会被这样告掉了。对呀，在美国最怕跟律师打交道了，感觉会脱层皮。是的。那离调呢？那就是离婚喽。你知道吗？在美国有9个州是夫妻共有财产州，我们加州就是喽。如果年轻人名下有这样的资产，一旦离婚，资产就会被分走一半哦。因为美国是基督立国的嘛，他们认为夫妻才是一体的。那走调呢？就是资产在孩子的名下，但是孩子却先于父母离开。在美国有这么一个典型的案例。有一对中国老夫妇移民来美国的时候，害怕未来会有更高的遗产税，所以早早的就把所有的资产放在了孩子的名下。他们还可以安心的去享受政府福利。但是很不幸，孩子意外的先于他们离开了这个世界，资产就归了他的配偶，真的就不在这个老夫妇的名下了，他们就只能靠政府福利生活了。那也挺惨的。我觉得这是他们万万没有想到的吧？对，是的。最后还有一调，就是变调。我们的孩子会变的哟。当初你给他钱的时候，他很开心，但是时间一久，他们就认为这些钱理所当然就是他们自己的了，所以他们就会按照自己的想法随心所欲的来处置和安排这些资产，所以也有变调的风险哦。那是，那肯定。那结婚之后还有可能有枕边风呢。创业不易，守业更难，做好规划才能更好的传承。